在我们的视频开始之前，先来看一段新闻视频。想要见到美国巨蜥，让我们一起来到婆罗洲。你看，树干上有一只，它拥有强有力的爪子，能牢牢地抓住树干。它正竖直往上爬，看来母鸡鸟儿或者鸟蛋要遭殃了。如果你看得不够清楚，就让我们来到云南西双版纳野象谷，这里有一只圈养的圆臂巨蜥。作为变温动物，它正一动不动地让阳光升高体温，一旦体温升高，就开始活动起来。你看它行走的姿势，跟它的表情和恶魔动物一模一样。它们都没有毒腺，强有力的尾巴能像鞭子一样利用打击对手，在行走的过程中不断地吐信打至周遭。它的性子是蓝色的。